这也是你想的办法，单枪匹马闯进故事。虽然监控里柳爷爷是被一辆面包车带走的，但是我在那个经过地点看到了顾启言的车。那又怎么样？你认为他会给你真相吗？你哪来的自信？还是说你想用对付我的方式对付顾启言？知道我在这儿了。这个流氓星能让我随时知道你的位置，我不允许你受到任何伤害。你怎么来了？怎么了？我就不能来？还是说，你这办公室里边藏了个小妖精，不能让我知道？这个曼青啊，也真是了得，三言两语啊，就把季安阳给诓骗了。他现在来找你干什么？你不觉得他很眼熟吗？什么？我先走了。扔了。明白。帮我联系曼青，约他周六下午出来。好的，顾总。抱歉，让你陪我来这里。没关系。这个是顾青青别墅家的钥匙，还是还给你吧。他的东西不应该成为随意赠送的礼物。我从来就没有把你当成过别人，你和青青太像了。顾青青是顾家的公主，一直生活得无忧无虑的，但他不知道的是，他一直活在别人的剧本里。你说，他要是有重新再来一次的机会，他会做什么样的选择？你到底是谁？你是青青，对不对？你是我妹妹顾青青，对不对？
对不起，是哥哥不好，哥哥没有保护好你。这是顾青青的命令，和你没有关系。你的脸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这张脸啊，它的主人是裴景清的未婚妻。那个人太变态。青青，如果让你以我未婚妻的名义回顾家，你愿不愿意？ 顾浅说：“让我做他的女朋友。你也知道顾青青和顾浅没有任何血缘关系吧？以你对他们的了解，应该知道得更清楚啊。” 我呢，从小就渴望有一个家。这是顾启言送给顾青青的一套房子，也是我第一个家。现在这个家我也要没有了。所以你决定回顾家？我是在想，这两天搬出去。我不同意。 裴总，要演戏呢，就演得逼真一点。要想做顾启言女朋友的话，怎么可能还住在别的男人家？对吧？顾夫人。 曼青小姐，灰姑娘遇上王子，那只是个童话。你知道启言的妹妹是怎么死的吗？怎么死的？
是被凤凰男害死的，所以顾夫人的意思是，灰姑娘会害死王子。我带曼青回来只是想通知你，以后曼青就是我们顾家的一份子，并不是征求你的意见。 以前，你总是带着青青来这湖面上玩，都还记得？那都是属于顾青青的回忆，对于现在的我来说，都已经不重要了。那你愿意替顾青青去看他爸爸？好啊，那爸。 不要打针。打针病怎么能好呢？等病好了，爸爸给你买冰淇淋，好不好？就不。那爸爸陪你一起，好不好？来，给我也来一针。顾总，您这……没事，来吧。我们一起，好不好？嗯。医生有说怎么回事吗？食物中毒。食物中毒？怎么会一睡不醒？可能。 知道你要来看他，他就会醒了。青青，你以后叫我曼青吗？省得让人误会。曼青，上次的提议，你考虑的怎么样？我暂时不想回顾市。那什么时候才可以？以后再说吧。请你先照顾。 照顾好顾老先生，爸，爸，你醒醒吧，青青来看你，爸，你把眼睛睁一下，你看青青来了。 给到门口等一下，我想看爸爸，单独待一会儿。爸。 是不是要回去了？你是不是喝酒了？
你是不是忘记我们之间的约定了？你说，你会替他永远陪在我身边。你放心吧，我做完调查就回来。给我闭嘴！ 你果然是来了，胆子还真不小。您还是长辈。启言说了，他只认你一个人，我也没办法，只能同意你进顾家的门。曼青小姐。 我不管你跟我们启言出于怎样的目的，我只有一个要求，你必须得答应。您说，马上辞职，和裴景钦一刀两断。我要是不答应呢？那你就别想进我们顾家的门。 Thank you.
迟到了。辞职的话，这个月工资就没了。无所谓。行，那你，那既然辞职信都写好了，那就赏脸一起吃个饭吧。好吧。慢行，小姐。裴总，请慢用。来，希望你这次离开能够心想事成。那裴总，这算是打算和我分道扬镳了？那曼青的真相，我自己会调查清楚。给我戴上。我拒绝。那你上次为什么刺穿我左耳？你不戴是吧？那我自己戴。我戴了，我真的要戴上了。等一下，你不怕我惩罚你啊？你现在。舍不得。裴青青，你要相信我。